香港人不了解华为，但幸灾乐祸的实在不少。自美国政府禁止美国公司与一些会构成安全威胁的外国通讯业公司合作，华为已遭谷歌、微软、高通、英特尔、ARM 等公司暂停业务来往，之后亦遭 SD 卡标准的 SDX 疏差身、无线网络组织 WiFi 拉眼舌等终止成员资格。外媒早前有报道质疑华为是国营企业，近日更有新闻攻击华为靠抄袭泄密经营。不少港人对此种种封杀的反应是：有请小凤姐。上星期我说华为不是国企，引来不少读者读舌留言。我的分析很简单，我未见过一间国企有华为在国际市场的竞争力。我的消息更直接，根据一位90年代初已认识任正非的朋友，任的所谓军方背景，只是退役前连军衔也没有的工程兵。创业期间他的经济环境很差，当年成立默贝克这间合资公司，就是因为资金不足，跟多数港人一样，任只想做生意而无心搞政治。这些消息当然只是朋友片面支持，然而你的幸灾乐祸又凭什么客观证据支持呢？女友巴被再突破盲抢，华为被外媒翻旧账，话佢抄袭泄密。不过呢啲官司争议，唔系苹果、高通呢类资讯科技公司都经常告来告去噶咩？我帮你不帮亲，官司人人有，华为特别多啩？巴被再问，真系特别多，咪告多几次咯。点解要封杀，仲要做埋舆论一唱一和？我再提醒爱人，我爱你仲边屎讲道理？打紧仗就系道理。不过记住，人哋今日封杀打压得华为，听日一样可以咁对付香港。到时大陆人食草，香港人准备连草都冇啖好食。